袁绍在渤海，闻知董卓弄权，便写密信给王允，谋划诛杀董卓。诸位请坐，请坐。今日乃我诞辰，在座皆是朝廷旧臣，我司徒华旦何故发悲？是啊，就是啊。实不相瞒，今日并非诞辰。哎，这因想同诸位一叙，恐董卓见疑，故拖延庆寿。原来如此啊！是啊，董卓欺主弄权，社稷旦夕难保，向高皇诛秦灭楚，覆盖天下。谁想传至今日，竟要丧于董卓之手啊！孟德为何发笑？满朝公卿夜哭到明，明哭到夜，岂能哭死董卓？曹孟德，你祖宗夜食寒露，今不思报国，反讥笑我等，是何道理？是我非笑其他，而是笑诸位竟无一计诛杀董卓。哼，你有何计？哼，某虽不才，愿既断董卓之头，悬之都门，以谢天下。哎呀，有此胆！孟德有何高见？来，随我来。
请看。本处此信写的倒也是慷慨激昂啊，只是，只是什么？只是他远远的避祸于渤海，倒叫别人从中取事，说来轻巧啊。以你之见，我楚董卓不用一兵一卒，我听说司徒大人有七宝刀一口，此刀吹发隔毛，削铁如泥，锋利无比。你要效法五府，行刺董贼。不成不成，前车之鉴呐！你笑什么？行刺老贼谈何容易？老贼出入皆有铁甲护卫，吕布那厮又片刻不离左右，难。难。司徒大人所虑不能说不对，然而也未必全对。怎讲？董卓为人粗犷有余，而精细不足。前者有五服于朝堂之上，行刺未成，身遭残害。董卓只以为杀一儆百，他人便不敢再效法五福了。然而事各不同，前番不成，此次则未必不成。道理虽说如此，也难。董贼防人之心未尝少泄，这自然不言而喻。然而其所防者是谁呢？自然是与他为敌者。昔日要离行刺庆忌，那庆忌有万夫不挡之勇啊，而要离呢，却是个残疾之人吧，却为何能够行刺成功呢？那是因为庆忌信任要离之故。嗯，对对对，他的亲信之人行刺于他，必令他防不胜防啊。近日我屈身示弱，董卓对我已颇为信任，举凡大小事务均与我商议，我因得以亲近董卓，出入相府也颇为方便。若得司徒宝刀，早晚入相府伺机刺杀老贼，必定成功。哦，孟德能有此心，天下幸甚，社稷幸甚，请上受王允一拜。皇天厚土，汉臣骁骑校尉曹操弑杀奸贼董卓，上安朝廷社稷，下谢天下黎民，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。哦，啊，如兄何往？哦，孟德，相国正在小阁，你去便是。是。
哦，是我呀。哦，是您呀。啊。今日相府内为何如此寂静少人呢？相国现在园中小阁里歇息，下人们偷空干自己的事儿去了。你要找就自己去找吧。哦，那你歇息吧。参见恩相。孟德，今日为何来迟啊？只因坐骑瘦弱，不堪驱驰，故而来迟。哎呀，马匹羸弱，何不早说？为将者焉能没有好马？啊！奉先。你去将那西凉好马亲自选一匹，赐予孟德。是。谢恩相。哎呀，这不算什么。恩相戴某恩重如山。哎呀，此贼力大，未可轻动。恩相，老夫略感倦乏呀。恩相请便，某在此侍候。来。孟德，何为呀？操尽得七宝刀一口，献上恩相。好刀。果然好刀。奉先，收了。
来来来，看看凤轩选的马匹如何呀？好。哈哈，好马，嗯，果然是匹好马呀，嗯，啊，多谢丞相良马，此马性烈，你要多加小心啊，我自会小心。一铺，适才曹操。似有行刺之状。我也有些疑惑。啊，相国就在小阁，你去便是。胁迫之后，故意装作献刀。丞相，曹操无有妻室在京，独居寓所，可差人去召他前来。如果他肯前来，则是献刀。若是他推故不来，便是行刺无疑。派人前去招他。丞相，曹操果然是行刺。曹操根本不曾回寓所。他乘马飞奔东门，门吏问他，他说丞相差他有紧急公事，纵马出城而去。我如此重用他，反要害我。哎，丞相，此事可能还有同谋之人。同谋，务必拿住此贼，追查同谋。遵命。丞相，应速速画影图形，布告各地，捉拿曹操。Thank you.
抓错人了，放我出去！好，放我出去！你们抓错人了，快放我！我是途经此地的客商，复姓黄甫，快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把他献上去请赏，还是放了他？把他交给董卓，天下人都要骂我。放了，可我的前程……倒是有些相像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天下人相像者极多，你们错哪有我？我并不怪你们。快放我出去吧！啊，暂且监禁起来。哎，你们拿错人了，你们错抓了人了，你们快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你们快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走！你们拿错人了！快放我出去！走！放我出去！走！你们抓错人了！走！抓错人了！快放我出去！曹操，你认错人了，我复姓黄甫。何必隐瞒呢？我当年前往洛阳求官时，便认得你曹操了。听说丞相待你不薄，为何你要自取其祸？哼，燕雀安知鸿鹄之志？哼，你自比鸿鹄，安知他人便是燕雀呀？休再啰嗦多言，既已被你拿住，就当解去请赏。你怎知我要去请赏？赏千金，封万户侯。这还不够吗？千金之数，与我这小小县令说来，确实不少。
万户侯更是梦不敢求。然而今日在大堂之上，我本可将你祭送京师，立功受赏，却为何又将你暂且监禁起来，而且并未点出你的身份？难道你要释放我？你怎么知道我定要放你？那你究竟要把我怎么样呢？我只问你，丞相十分器重于你，你却要行刺于他，这其中的缘故？哼，我祖上世时汉禄，若不思报国，与禽兽何异？我所以屈身于董卓门下，只想寻机刺杀老贼，谁知谋事不成，前功尽弃，这也是天意。哦，但不知你此去将欲何往？我将归故里，发矫诏，号召天下诸侯兴兵，共讨董卓。共讨董卓？共讨董卓，匡扶汉室。请上座，受我一拜。阶下之囚安敢受此大礼？请坐。不敢，恩公坐。请。不知你故里何处？哦，现老夫等家小皆在东郡。哦，我的妻子家小也在东郡。哦，如此说，我们还是同乡。敢问县令大名？谋姓陈，名公，字公台。不知你归乡之后，怎样号召天下诸侯？今天下大乱，诸侯并起。我归乡之后，欲散尽家资，招募乡勇，集合军队，以壮实力。哦，现在冀州的袁绍袁本初预谋相后，袁氏在朝四世三公，门多故吏，树大根深。我欲与他相约，发檄文于各州郡，召天下诸侯兴兵，共讨董卓，以清王室。我料必有人响应。董卓在朝，祸国殃民，横行无忌，天下皆欲除之。公此举顺天应人，必定成功。公却是成大事者。然而眼下，你以为我还要接你去请赏吗？我成功绝非一般俗吏，只是平生未遇明主。我今天赶工为国为民一片忠心，我欲弃此县令，随公共图大事。
公台啊，啊，此间有一人姓吕，名伯射，是家父的结义弟兄。今日天晚，就在此借一宿如何？还可打听家中消息。既是令尊结拜兄弟，自然最好。走。你找何人呢？啊，你家主人在吗？啊，在。老爷，有人找你。你是？老伯，我是阿蛮呐。阿蛮，嗯，哎，快请，快，来，快请。哦，老伯，请。请，老伯请。公台请。啊，阿蛮呐，我闻啊，请啊，我闻朝廷变形文书捉你甚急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你父亲都已避难到陈留去了。哎，一言难尽呐。我行刺董卓未成，连夜逃出京城，行至中牟县，被抓入县衙。若非陈县令弃官与我共逃，哼，小侄早已是粉身碎骨了。哎呀，小侄若非弑君，曹氏灭门也。弑君且宽怀安坐，今晚就在草舍下榻。讨搅老伯了，你们且在此宽坐，我去就来。请。啊，老伯，老夫家无好酒，容往西村买好酒来相待。谢谢老伯。哎，今夜可以在此安睡了。听，什么声音？吕伯射非我至亲，去时匆匆，又良久不归，实是可疑。先下手，必遭擒杀。这。
薄命家人杀猪是要款待你我呀。哎，误杀好人矣。事已至此，回也无用，你我速速逃走。哎，老伯果然是沽酒去了。贤侄与使君何故离去啊？被罪之人不敢久住。哎，贤侄使君，且慢且慢，我已吩咐家人杀猪相待。贤侄使君在小庄住一夜何妨啊？请速回转，请速速转来呀，回来呀。贤侄，你身上这是？老伯，你看身后来者何人呢？哎呀！啊！刚才杀人是误杀，这次又是为何？我舍到家，见杀死家人，岂肯甘休？若率众来追，你我必遭其祸。老伯，老伯，老人已死，哭也无用，走吧。你明知而故杀，你也太过分了。宁教我负天下人，休教天下人负我。驾驾！我为国家随他到此，杀他不易，但也绝难与他共事。我走了，你成你的大业去吧。曹操返回陈留之后，散尽家财，招募义兵。他联络袁绍，向各州郡遍发讨董檄文，很快得到天下响应。